一个银质的银的功勋章，银的外面这个彩是珐琅彩，珐琅来的，中间这个是珊瑚，一个珊瑚，满洲的，满洲国的一个勋章，9公分这个直径，勋功金旗。还是金勋公章啊，挺重的，应该是满洲的，满洲国，这个是应该挂在那个绶带上，绶带挂在绶带上。珊瑚，应该染了色的，还有掉了一点颜色的。